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道我的家乡特色美食之一饺子粑。那么做饺子粑的第一步呢，就是炒肉馅。由视频我们也可以看见，就是我的大姑现在就翻炒肉馅，就是先把肉馅炒好，再来做，配合其他的馅料再来翻炒。你是用这么的急的炸了吧？这个。那么肉馅炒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配合成其他的一些菜，来做成一个完整的肉馅。那么第一个呢，大姑就会做的萝卜丝来炒肉馅啊，不停的翻炒，加点大蒜啊、蒜泥啊、葱啊之类的，就特别的香。但是我们这家做的好像是它有干萝卜丝和湿萝卜丝，就做成两种不同的口味，两种不同的萝卜丝，做成了两种不同的肉馅。那第二个馅料呢，就是梅干菜炒肉馅。第一步呢，就是将蒜泥放油锅里炸香爆香，放点辣椒啊之类的，然后炒香了之后呢，就放梅干菜了。梅干菜我们这边叫盐菜，然后不停的炒，然后再放肉。那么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些喜好放辣椒，小米椒之类的。当然必放的一定要放蒜泥、放葱，这两个是一定要放的，因为它会使馅料的味道口感特别好，味道特别香。看大家都在忙活，正在做事儿，特别忙。那么第三个馅料呢，就茄子炒肉馅。那么将茄子切成茄子丁，放锅里不停的翻炒，放点肉末，再放点葱、大蒜，就是跟着其他的就炒馅料的方式也是一样的，就不停的翻炒，就差不多了，就可以出锅了。Hello， 小狗。Hello 啊。你在酒馆吗？No。大家忙活一上午了，就准备吃点午饭，就开始做米粑了。然后午饭，二姑炒了豆干炒芹菜。然后我们吃完午饭，我们就开始准备做啦。这个白色呢，就是米粉，就是大米磨成的粉。但是这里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加热水，加那种刚刚烧开的热水。你看我大娘也用筷子搅，因为热水实在是太烫了，一定要用筷子搅，小心烫到手了哟。之后呢，凉了一会儿，就开始用手不停的揉。这个确实是一个比较卖力的活，就不停的揉啊，其实比较适合男生来干了，就需要很大的力气。看视频大家也能看到，就不停的揉，反正要揉很久，就一直揉到很光滑，就大概差不多。关一两。看米粑的皮也做好了，我们就开始准备全家一起来包馅啦。看我们一共准备了4种馅料：干露湿萝卜丝、梅干菜，还有茄子馅。那么全家一起开始包饺子粑了。那么图中也可以看到，这个大家包饺子粑的一个手法呀，把它就是不停的捏成一个碗状，然后把馅料放进去，然后又用手捏合起来。其实跟北方那种包水饺的方法其实差不多，只是我们这个皮呢，我们是米粉的皮。看，全家都在动手做饺子粑，其实做了很多饺子。其实像这种包饺子粑呀，其实我们家也不会经常做，因为它真的是比较麻烦的一道美食，需要耗费很长的时间才能完成。那么像我们这边也主要是像一般节日啊，或过节日，或者是家里有喜事的时候才会做这道菜，这道饺子粑这道美食，反正是非常难得的，能吃到已经是很幸运的一件事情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我们家包的是4种馅料嘛，对吧？
所以我们就是如何区分这4种馅料呢？就是大概就是在那个饺子那个花边上做文章，就是可以比如一道这个馅包3个褶子啊，或者是其他的馅多包几个褶子。像梅干菜，因为它是深色的嘛，它就可以直接看出来，就是深色的就不用去区分了。所以这个就大家可以区分一下。那么包好的饺子呢，我们就拿去蒸。那么刚出锅蒸熟的饺子吧是最香的、最软的，也是最好吃的。那么蒸熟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每家就提回去一点当早餐吃，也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。那么包到最后呢，我们发现馅料做少了，所以米粉吧还留了很多，所以我们打算做这种流畅化叫印子吧。所以就是把这个米粉放在这个模具里面，然后模具里面一定要刷油哦，就敲一下它就出来了，做成这种印子吧。其实也特别好吃，就是它没有馅料，它可以就是做早餐吃，或者是切成片儿炒着吃，其实都是非常好吃的。我今天这是关键吧。这是关键吗？